嗨，我是 Pola。嗨，我是英。今天我们要干嘛？今天是那个气象报告日。对，今天天气，晴，就跟我的衣服一样，晴。今天我们要来回答你们40万 Q&A。没错。第一题由许君卓吧问的问题：如果解散了，会想要再考虑拍影片吗？他叫许君耀。哦，这是耀啊！如果我会继续拍，因为我还有我自己的频道。你们两个呢？会吧？再自己再开一个。终于我们隔一天又和好了。对啊，我们不是爱吵架。就是英英会自己拍一个频道。那搞不好我解散之后，姐姐和波兰就组一个频道。好，重点是摄影大哥的健康问题。对，他必须活到100岁。对，我们就会一直存活下去。我们解散绝对是摄影大哥的问题。对，我们不会解散。VV Chen， 如果甜甜发现 Pola 就是我和甜甜的男友在一起，你会有什么反应？就是我男友变成跟 Pola 在一起嘛，对不对？那他脚踏两条船。对，同时他只是脚踏两条船啊。他同时啊。哦，那。很认真笑，我会祝他们幸福，我会叫他去找 Pola。他刚刚说赏我巴掌，我这是开玩笑的，我还是有大爱的好不好？我不然我绑一个不爱我的在身上，我是只会更痛过你，好想哭。但是我男人用朋友用过的我没有、啊。星空下的凡人问：吃货们会不会找其他 YouTube 玩真人版的狼人杀或躲猫猫？有啊，我们都有玩哦，两个都有，一个是跟黄氏兄弟嘛，对，但是在他那里的频道，然后躲猫猫也有，孙安佐，对，最近红什么？对，之后可能会再找，不一定。欧洲心莹问的问题：小时候有跟同学打架吗？打架？小时候？哎，我没有哎，我好像也没有，我打过男生。哇，还打男生？真的踹，真的踹，是不拍新他是不是？我也忘了，好像在玩吧。但是我真的真的踹到。可是通常小学女生爱打男生就是喜欢他。没有没有，打是情骂是爱。他不是。暴饮，他叫暴饮，问说我们三个各自跟哪一个团员比较好？嗯。我们三个应该，我觉得我们一样哎。对，我们其实跟那个桑尼亚米最好。对，我们每天还要跟他玩游戏，然后还要想办法整摄影大哥。对，所以我们感情超好的，因为我们要企划一下。没错，三位到现在最喜欢或觉得最好玩的一部影片是什么？这个问题好像不最好。我也觉得，我就是觉得躲猫猫，我真的觉得。那我就是觉得演戏啊，对啊，之前好像回答过。吃东西吧，太香。油菜伊恩问的问题：你们起床的时候是先睁左眼还是睁右眼，还是两只眼睛睁开？回答：两只眼睛张开。对啊，难道有人是这样？先这样，牙眼起床，好，左眼起床叫右眼起床。王小琴问的问题，他都是问我，说吧。我说，我小学、国中、大学。读学校是什么？然后全班第几？哇，全班第几？哇塞！我小的时候一二年级的时候应该有，我记得有第一名。他还跟我讲一二年级，所以你要三四年级，我就你没有没有没有，我的意思是说只有一二年级有第一名过，其他我都忘记。很厉害哦！可是大家国小一二年级好像是第一名。我好像也是。我毕业是拿前三名毕业的，哇，好强哦！国小就是在上海拿奖状，所以你有拿那个什么市长奖什么的？我记得我拿校长奖，校长奖是第三名，我什么都没有。由陆白问的问题：三位对巨蟹座有什么看法？来，你先。巨蟹座，巨蟹最常听到就是爱家，就是结婚后爱家，爱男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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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可是巨蟹座好像真的很听话、欸，真的很听话、欸，就是他的另外一半说什么他就听什么、欸，而且很会爱付出。你知道我很多巨蟹朋友，他们是那个远距离恋爱，还可以飞过去找他，我真的觉得很厉害，一个月一次呢，钱是不知道去花去哪了，有钱人吧？没有没有，很而且他们好像会喜欢黏在一起，有好几个巨蟹座朋友。下一个超收按
反正就是英文。第一，它有三个问题。第一个，可以多拍真人大头吗？可以，我们超想玩的。真的，其实蛮好玩的。真的。好，然后第二个是你们怎么认识摄影大哥的？我们老板，我们小时候打工就在他那边打工。对，是我们老板。我们以前是工读生，然后现在变成，好，第三个，如果你们团队的甜甜不想拍片的话，莹莹和 Pola 还会想继续拍片吗？会啊，拍啊，真的拍啊，还要理他，当然要拍啊，管你啊。咒语问的问题，他问了四个问题。第一个是甜甜莹莹 Pola 最喜欢喝什么饮料？好，来先回答这个，你先。我最喜欢喝，你先，我想一下。好，我最喜欢喝。你先，我想想。好难。最近前阵子这个什么有出一个什么葡萄冰茶，我觉得蛮好喝的，泰山的。欸，是泰山的吗？忘记了，反正就葡萄冰茶。又轮到你咯。我很多饮料都很爱喝，我想一下。我们认真回答。我的胸好痛。然后那我回答，我现在最常喝的，最常喝豆浆。啊，豆浆。那我就喜欢喝牛奶，我们家是无时无刻都有牛奶。可以多拍朵猫猫系列吗？可以，可以。你们有在看八点档吗？有。跟他更新好不好？如果你有看到八点档，可以跟他看。他看《花虾》，我看《大时代》。我完全没有哎。谁要哪一个？去找一下。都可以跟你聊剧情哦。可以多拍神奇吸管吗？哇，好久没有。超久的神奇吸管。因为我们的神奇管吸完。对啊，不要去。能拍就拍了。但是要给我们一些意见，我们不知道配什么。对，不知道吸什么。由江心凌回答问题：私底下相处也跟上镜头一样这么欢乐吗？我跟你说，对啊，你跟我们出过门就知道了。对，好累哦。跟我们出过门都会讲，好吵，到底每个人都讲。我跟你说，因为现在我都会带他们跟我朋友一起出去玩，他们就问我说：“你们平常就是拍片都会维持在这么高的态度？”我说：“嗯，对。”无时无刻，所以就知道我拍片每天都这么累。嗨起来，嗨起来，大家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好，恭喜本破40万订阅啦！耶！好，你们最喜欢的 YouTuber 是谁？私募们，我们最喜欢 Stanley Yami 晚上好。Stanley Yami 晚上好。好，还有第二个问题是，可不可以拍鬼口水的照片？哦，如果我们找到的话，好像还有哎。对，我们工作室好像有，因为但是现在在整理。对，所以有如果有找到的话，好。然后第最后一个问题是，你们最喜欢哪一个卡通人物？我最喜欢蜡笔小新，我超爱看的。我最爱看那个叫什么《乌龙派出所》，有。喜欢看哆啦 A 梦。你喜欢看哆啦 A 梦？你知道现在哆啦 A 梦很好看啊，看到我都会哭哎，真的很感人。这么夸张？这是用那个 Lemon 问的问题。Lemon 换下一个。国青问说，如果 Pola 跟甜甜都掉到水里，依依会要先救谁？好，来我想一下，我会先救 Pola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 Pola 他憋气只能憋5秒，很可怕。所以我看我们影片就知道。对，我先把他救起来之后呢，我可能游回去还会看到甜甜在水母还没水母漂，或是。安全，我再回去。快来了吧，我还没好。他的股票可以飘不到5到10分钟，很厉害。水母不要够熟，你救我上岸，你先喘两口气，再可以救。我先喝个水，然后我现在下去救甜甜了。哎，你还是水母漂，很多话，很强。有婉珍 A Jenny 问的。你们私底下会不会一起约出去玩？会的，经常哦，经常。这是 Vivian Lee， 他说恭喜40万了。然后你们从小到大做过最丢脸的事情是什么？丢脸的事？我做过，你说，我尿过裤子，认真在外面憋太久，然后我又一直跟朋友聊天，然后一直笑。几岁？国小吧，国小。哦，吓死我了！就是因为我是回班上以后，然后老师就发现我裤子湿的嘛。然后我就说我掉到水沟里面，还不敢讲这样。我有一次骑脚踏车，我去练完田径队，然后还骑一骑，我没有发现我的女生的那个月事来。我到家之后发现我屁股后面一片红，超丢脸的。如果这个我也有过，就是真的是后面，然后还是
个朋友说，哎、欸、哎、欸，露出来了，然后赶快拿外套这样子绑了嘛，如果你们中间有一个人犯了很严重的罪，你们会不会举报他？你们会选择友情还是正义？举报他就是举报他，他可能去杀人，那你会如果杀了人，你会跟警察说我杀了人？我应该会哦，我应该会讲，因为如果我朋友说他要那个叫什么酒驾，我你不需要打电话，我真的要打电话，我很讨厌酒驾的人呢、欸，我会耶，我应该会选择正义，你们两个嘞？啊，我觉得我不会耶，我也不会。但我们也不会杀人那种啦，对，也不用想那么讲的很可怕。我们刚刚真的很认真想到，我认真讲到你要不要跟别人警察讲了，我快哭了。由陈佩如问的三个问题，第一个是：如果甜甜怀孕了，还会在吃货们里面吗？我会啊，除非他们嫌弃我。我们需要他，我们需要他。这么感动。对，我们等我小孩出来，我还是要在吃货们里面。拜托，你那个刮腿毛就这么多人看的。我要试哦，一、二、三，三，三，你怀孕一定更多人看，你挖个耳屎都这么多人看。我们现在来特写甜甜的耳朵，大家应该没有这么近距离看过吧？她有怀孕啊！一如果有一天摄影大哥叫你选 Pola 或甜甜，只能有一个留下来，你要选谁？这没办法选呢、欸，因为吃货们就是三个人啊。如果你叫我就是叫小佳回来还可以这样，就加一个，对，没办法，没办法少一个人，少一个人就比较生命共同体。对，我们是生命共同体，还有。摄影大哥，你也是啊！一百岁，我们你也很重要哦。啊，寿命绑在一起的那一种。对。第三个，刚刚也是回答过了，就是游泳，因为要救谁？哦，大家都很 care 游泳这件事情。现在问问 Pola， 如果是我们两个掉到水里，你要先救谁？要自救。Pola 说：“给你们讲，我们那个一起没有他会撑到，就是他们两个都会撑到有人来救他们，然后我可能已经先挂了。我们只能用脚说啊，起来！他们要把我负责把我叫醒。对，好，换我喽。由曹莹问的问题，你们可以模仿摄影大哥吗？可以、啊，完全可以。来，白色。你们都不懂，智障啊！我在吃的米，怎么你？快点拍片啊！拍片啦、啊！安静，快点，要多久？多久超多超多，下次拍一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好，下一个是 S A L S A L。如果吃货们不存在，你们那时候会怎么样过？就如果没有吃货们，你们会做什么？过什么生活？就是上工作这样吗？对啊，就是找工作啊。我应该就去事务所当个爆肝的小姑娘。我呢，回去卖鸡肉，剁鸡剁鸡，鸡肉西施，鸡肉西施，鸡肉妹没有专场怎么办？好惨的，没有专场，他要结婚的，我嫁有，他就是毕业来就是要结婚，他的志愿就是我想要早结婚，加油加油加油！我郭义君问三个问题，第一个是三位是什么星座？我是摩羯座，我是射手，我是双子座。你如果要解散，甜甜会带哪一个团员走？我们说过了，我们不会解散呢、啊。好笑，大家好像希望我们解散。对啊，你们怎么一直问这个？为什么好难过、哦？有没有想要买一间属于三个人的工作室？有哦，有哦，期待一下，期待一下。有巩俐文问的。跟哪个 YouTube 最熟？吃货们谁最高？ YouTube 最熟就三尼阿米啊。对啊，我们刚超熟的，熟到爆裂。好、除了跟我们之外，应该就是最近红什么？对、他们比较多支片嘛。对，比较多支片以外，他们比较多话，让我们比较跟他们合得来的。我们现在问第二个问题是，吃货谁最高？应该是 Pola， 没有我们两个一样、我158，我也是158。你呢？我156啊。年纪最小，最矮，最矮，霸凌哦，霸凌哦！哎、你别乱喊，我们会骂。你看多少人想叫我们解散啊！我这个姚彩英问的问题，请问最常请吃饭
好，不用给我。没关系。陈怡萱问的问题，第一个有三个，第一个是最爱什么动物，包括摄影大哥哦。你要回答。你要回答。我要回答。最爱什么动物？我最爱我家嘎嘎。哦，狗狗狗狗狗。我最喜欢狮子，因为它感觉抱起来很舒服。啊，还可以骑它，狮子应该可以骑。那我喜欢豹。因为豹很帅吗？帅哥，我就不希望他们出现在你们面前，你们还会啊？啊，有豹哎！哎，我有抱过狮子耶，我有抱过小狮子。对啊，辛巴，辛巴，欢迎欢迎欢迎！你们知道吗？我最喜欢什么动物？熊，熊本熊，熊本熊。因为他现在穿着熊本熊的衣服，我们根本不知道。我们转向给摄影大哥。喜欢养鱼。鱼不是动物吧？是啊，是吗？哦，好。我们三个直接玩。而且一定是要海水鱼的那种。对，他很厉害，下次拍小丑鱼，真的很漂亮。哎，我们直接忘记他，没有要理他，不好意思，对不起啊。那希望你活到100岁。三个人喜欢什么样的男生？我喜欢。贴心幽默，你笑什么？我没笑。贴心幽默，差不多吧，反正就是要好就对了。对你好，对对我好就对了，对我好。呈上，我也呈上，呈上。然后我喜欢皮肤白的，就这样。我喜欢像周汤那样，呈白，然后幽默，对。然后要 rich。要不用太，他不要什么是 rich， 要有钱，哈哈哈哈哈哈，那个没有那么，我没有反应过来，就表示这个没有带很在我的思考。一马上反应过来了，一马上就OK。哎，那是因为我英文比较好吧？由秋言问的问题，做梦会梦到什么？我跟你讲，我前几天梦到我们三个不知道去哪里玩，然后时间还没到，我就在睡觉，我设闹钟，然后你们两个就自己，我一起床，你们两个就从外面走回来，然后穿着我的泳衣，然后跟我说，哦，我们已经去玩回来，然后我直接傻眼，我超生气，然后我说不叫我就算了，还穿我的衣服干嘛啊？我前几天梦到，也是梦到我们三个哦，就是因为我们三个。要出国嘛，然后我梦到的是我跟我妹也都有去，我妹也有去，然后我爸载我们两个一起去机场，结果我们两个忘记带东西，所以又返回家拿东西，结果呢可能路上塞车，所以我们两个就迟到了，就顶这个班机就搭不到，然后他们两个已经在飞机上了，然后就不理我了，然后自己飞走，然后我跟我妹就很着急的赶快去买下一趟机票，然后就赶快再飞去找他们。拜喽，姐姐！希望不要是一只梦啦。我最近没有做梦。左藤静问的问题：之后影片下一步有外景，可以跟我们说要去哪吗？他想要来看我吗？有，摄影大哥回答，应该可以吧？就是如果有那个活动的话，对吧？对，而且因为大那种，其实我们还蛮常直接告诉大家说，哎，我们要去哪里下个礼拜，所以你们要关注我们的那个。影片里面每一个字，没错，要熊卡。订阅我们的 Facebook， Facebook 以及我们的 Instagram。真的问的问题，从小到大有想过要当什么职业？我想当，我知道投资客。对，我小时候一直都很想当投资客，就是买房子卖房子那种。我小时候有想要当空姐。哇哦！只是因为那时候好像身高太高，就一直被打枪这样。哇！我就是想当会计师啊，那时候读会计的时候，我就想当会计师。好强哦！你们还会再拍躲猫猫系列吗？会啊，会。队长会累吗？不会累，队长只是个称号而已。请问我们队长干了什么？不用特别做什么事，只是称号而已。有 Yuli 问的问题：为何嘎嘎叫嘎嘎？为何 Cooper 叫 Cooper？ 为何嘎嘎叫嘎嘎？是因为他会咬咬吗？嘎嘎？不是，是因为棉被四个角不是都有一个角角吗？然后那个叫嘎嘎，然后啊，这他自己取的，就是
啊，就反正就是嘎嘎啦。好，我们以后就叫棉被脚脚叫嘎嘎。你的嘎嘎碰到火了。你的嘎嘎碰到火了。你的嘎嘎就咬一下。Cooper 为什么叫 Cooper？ 是因为那个 Mini Cooper 之前很想买这台车啊，而且这其实是原本是小家的狗，所以是小家取的。他应该很想开那个 Mini Cooper， 所以叫 Cooper。是 Kevin 问的问题，吃货们最先进来的成员是谁？第二个是谁？第三个是谁？好问题。我们是一起来的，同时被问说要不要拍片。对，个 log in one， 吃货们最爱和最讨厌的 YouTuber， 最讨厌的用提示的好了。吃货们有最讨厌？哎，真的，我们有最讨厌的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甜甜的提示已经出现，茵茵的提示是什么？我提的是我们是同一个吧，同一个啊，同一个啊，女的。想说你要想过一个，我提示讲完，我提示讲完，女的。我们已经讲完，不能再提了。对，不能再提了。他那个提示太明显，他那个很明显哎，但不是那两个。反正不是芊芊就对了。啊，芊芊，我们想要给你拍芊芊。然后我们最喜欢的就是芊芊，所以不是最讨厌他。没错。由高凯丽问的问题：你们大学分别读什么科系？我读公共事务。会计学系，食品营养学系。Jess， 请问做 YouTube 辛苦吗？很热，每个都有辛苦的地方，可是我们也很欢乐。对对，保持欢乐的心。对，是出外景，就是台风天，然后还要坐在那边被淋雨，然后还要吃凉面啊。这个台风雨大很小的天哪！就是最近在搬中共工作室的时候，要搬家，然后又很热。我觉得像上次我们去拍那个僵尸，就是在那个水果大餐那一集。你叫什么？哥，非常棒！看一下这个汤锅，哇，下面有烧焦，真的好热哦，因为那超热的。还要晒黑，然后还真的要躺在那个树那边。对，那集真的蛮热，然后还要蛮累的，胖子还会咬。哇，好像是丧尸，而且还好多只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就每个工作都有每个工作辛苦的地方啦。其实最辛苦是摄影大哥，对，他真的很辛苦。嗯，我们赶快把赶快结束，我都没了。好，换我。有李小姐问问题，第一份工作是什么？第一份工作是。我先 seven， 好，我的第一份工作是在星光三月地下街的美食场。我第一份工作好像就是彩券行哎。OK， 餐厅在彩券之后。OK， 好。林佳玉问的问题：姐姐有喜欢过女生吗？我还真的没有，我也没有。40万订阅，我都快拿完了，可以赶快突破50万。没错，这个40万有点久，好久。希望50万可以快一点，赶快帮我们分享哦。如果大家喜欢这系列的话呢，就在下面帮我们点1000个赞，我们就会继续拍哦。50万才会拍，50万才拍，要等久。记得帮我们订阅、分享、开铃铛。那之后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。